真是咱说是的。哎，你还玩的吼啥子吼？寡妇门前是非多。三叔子，我都好长时间没来看你了。屁大要你来看，赶出去，走哪去哦？我今天应该是到处都找焦了，才把你找到走。我今天就不得走。哎，你不走啊？啊。你不走我就去喊保安。喊保安？我保长都当过，还怕你保安？哎呦，你打110都这么大了？哎呀，抓子了嘛？我们这不是镇上的寻亲访友嘛？哎，大家都看到了嘛？哎，还是你亲自把我是掀到屋头来的嘛？哎，我又没有抓子。啥子？你没有抓子？哎呦，全国人民都晓得你王保长对我三嫂子想爪子。想还是想，但是没得啥子实际行动人。三嫂子，说老实话，这半个多世纪以来，我一直都是在想你的日子当中长大的，一直到现在我对你都还是醉心不死。那是痴心不改。三叔，你看我们两个好没气哦。随便举个例子吧，就那一场我到堂屋头来跟你两个嘚儿啊大米花糖的戏，我们演得好自然了。哎呀，你还好意思说你是他们那些人演了我们两个，哈，他们还成了明星大腕，哎，又吃香的喝辣的，哎呦妈哟，我们连神嚼嚼都没吃到点，我真的我现在都还在吃低保，哎呦，是吗？这个心态不平衡呀。哎呦，未必然，你还稀奇那个知名度啊？哎呦，你看你前段时间你整得好闹热哦，哎，一会儿又啥子哎王保长歪嘴，一会儿又哎王保长后嘴，一会儿又王保长金嘴，哪个卡卡合合的人认不到你？哎呦，王保长，那么当然完全，所以哎呀，又是那么情况，但是我总要考虑到是你的知名度还差你吗？这么长一截。我也不想出。我跟你说，名利，有了名才有利。哎呀，你以为哦，我不想当富婆，我看呀。